今天见到一台重摔过开机，然后断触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断触是怎么回事。断触，我们看一下哈。可以看到这样子。那这种情况呢，比较少见哦。那我们肯定是先换屏幕测试嘛。然后但我们换过屏幕了，这个不是屏幕引起的，那它是重摔过。那我们怀疑它的这一个 CPU 虚焊导致这一块，但是我们2组值是正常的哈。OK 啊，我们先把它 CPU 拆下来看一下现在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拆一下 CPU， 除胶这一块我们就略过了哈。然后接下来就除胶。现在开始安装 CPU。需要一段时间推到 OK。那等它冷却，然后测试机器。那这 CPU 装好之后，我们就把它装到测试架上面去测试。好，那之前它的故障是在这里断的，那现在 OK 了啊，那就 CPU 虚焊造成这一个故障。好，现在是没问题了。好了这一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然后还有更多的维修视频，请继续关注我们聚龙维修圈，下个视频再见，拜。